富里车站是以大地谷仓概念打造，每年吸引了很多游客前往拍照打卡。而最近呢，富里乡公所在取得管养权之后呢，特别把车站前的公园大改造，荒废许久的荷花池经过除草整顿之后呢，提供给民众来休闲，搭车闲暇之余还可以到公园来休息欣赏美景。位在花莲最末端的富里火车站，2017年重新打造，崭新外观，融入当地的城乡风貌。清晰的白色系搭配一旁金黄色的木造建筑，极简系风格融入日式意涵，将富里车站与地景融合一体。富里乡公所取得管养权之后，特地将车站前的公园大改造。然后之前因为管养单位不同啊，然后我们在上个月的时候，我们接手这个富里火车站前的一个站前的一个公园啊，经过我们这个把一些杂树啦，还有那个杂林这些啊，整个做全面性的一个修剪。走进车站前公园，可以看到荷花池里的鱼群悠游自在，也重新种植树木，未来民众就能在树荫下乘凉吹风，一旁也能看见阶梯步道，让整个公园面貌更加有层次。花池啊，还有小桥流水步的话，慢慢都都有显现出来，还有这个凉亭，还有包括这个凉亭，这个时段你看看这个太阳，这个阳光普照的一个状况，这个阳光这个微风习习的话，在我们的相关的树林之下，或者是这个凉亭之下，坐着一个聊天啊，或者是欣赏附近的风景，我们附近的那个稻田的风景，真的是非常的漂亮。除了整理站前公园之外，也将车站前附近的道路，也因为路况比较差，所以进行了路面刨除，并且重新铺设，将大幅改善富里乡道路的通行品质，同时也提高行车安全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